家狗很大嘛，一个反口就一回头一咬，它咔嚓，然后我就啊，我就叫的比狗还大声，它再咬高一点点，我都绝子绝孙断裂，他们还是一副天真的笑脸对着我这样。伤是被狗咬，对，我被我家狗咬，两只狗打架，然后发疯，我去劝架，然后就被波及。我家狗很大嘛，一个反口就咔嚓这样，然后我的腿就多了三个洞，手也被划到一伤这样。他们不是故意的啦，所以他们现在还是过得好好的，还是每天给他肉吃这样。我没想过我会被我家自己养的狗咬过，但他们还是一副天真的笑脸对着我这样。我想说，他们肯定不是有心的。我那时候不想回答媒体，就是我觉得如果我跟大家说我被狗咬，媒体会有觉得我在嘲讽他们。我这边腿上有三个洞，非常丢脸，是一个人生经历。很少被两只50公斤的狗咬吧，很猛他们的那个杀伤力很强悍。我常常看一些网络的影片啊，那种狗在打架的时候，主人拉都拉不开，我就觉得干，你只是想让狗打架吧？我除夕那天终于知道，真的不是，因为。真的拉不开，他们打架的时候是六亲不认，我怎么拉都不拉不开，然后我去拉脖子，这样硬扯那样，然后他一扯，他一回头一咬，他咔嚓，然后我就啊，我就叫的比狗还大声，然后我就马上去急诊，好险他咬我腿不咬我手指，不然我手指应该我就绝绝，他再咬高一点点，我就绝子绝孙断裂，掉在地上那种，我刚才咬脸翻脸，他们以后没肉吃了，因为我没钱了，因为我靠脸在吃饭。我疯狂的跟我经纪人说，千万不要跟媒体说我是被狗咬，而且还是被我自己家的狗咬，因为这才太丢脸，而且太无聊。然后结果，有没有跟大家报告一下，我被我家狗咬。